快见起来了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赶紧跑！站住！我站住！靠边！可这水，这长得也太多了，这不招人稀罕吗？是，不是，这长不长跟我没关系，这都是上头的意思。赶紧说句话吧！哎呀，我说了算了。官爷，官爷，快快快！不不不，爹要我的命，哪有当爹要儿子的命的啊？五毒还不食子的？他不是老虎，他是真虎啊！你别拦着我，不是，小长崽子，你跑，我看你往哪跑！老灰狼，给我过来，我不过去，我过来，我冲你，我过去，你不更抽我了吗？见怎么就冲！哎，等等等等等等等，你刚说什么？你爹想要你的命啊？你的命本身就是你爹给的，你惹他生气，他可不就得收回来吗？就是啊。哎，大老爷子，还有你，你说你儿子大老远留洋回来，进门你想要他的命，你给出东西，你不能说要就要回来呀、啊。就是啊，太抠门了你。哎，我这话怎么都让你给说了？我跟你说，管天管地啊，管不了拉屎放屁啊。我们家的事儿你还真管不了。哎，走，马爹，这官爷还管不了你了？老子管儿子，这是天经地义。你看我管不了你，对不对？官爷都管不了。说老爷子，老爷子，老爷子，打死你！打！来口，来。你给我站住！我让你跑，你跑！我看你往哪跑，我打死你！跑！官爷都管不了你了，跑！你还有没有王法了？你别这个！哎，刀口不错啊，哪买的？刚来就动家伙事儿啊？怎么的？想立棍儿啊？啊？不敢。只想图个安宁。哪儿来的？干啥来了？北边来的，打算开个酒馆，正当生意。开酒馆好，欢迎。只是千万别喝出响动来啊，万一惊着我的耳朵，往后的事儿可不好摆弄。明白。看见了吧，这都是闯关东下来的老客，那边的啊，你看看这行李有多沉呢、啊、我估计啊都是沙金拽的。是吗？嗯，这你也看出来了。我是开当铺的，眼睛好使。千万别招惹这些，他们走过南闯过北，跟阎王喝过酒，搂着小伙睡过觉，那皮糙的刀子都够不动。嗯，裹上身子去